台念万难囡仔歌，天对地，天对地，后舍对饭粒，鼎坎对鼎册，头壳碗对五斤鸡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《天对地》。天对地，勺子对照梨，锅盖对刷子，头盖骨对手指关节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